500块，你点一下。我看一下。你要看一下钱呢，不要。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。我的钱没有加钱的。有一个粉丝说他要卖一台二手空调，我问他多少钱，他说去年卖了一台是150块钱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能不能50到100块钱之间给他拿下。就是这台海尔小庄园的空调，这是内机，我们看一下外机。过来的话看起来比较小，又是高空。最终的话给主家成交80块钱。安全带没有地方挂，只能从墙洞里穿绳子挂安全绳。准备好角磨机，开干，戴好防护手套。不过这次没戴防护眼镜。开空调的是一个人啊？有时1个人，有时候2个人，因为这个的话也本身弄不到什么钱。出高空，爬出窗户，手脚并用，每一步都要踩稳抓稳。安全第一，有了安全才有钱。这个高空防护措施做好了也没事。主家说只有我1个人，不能给我拆。我说本来都卖不到什么钱，再来2个人干根本就没钱了。后面主家从几公里的地方赶回来给我帮忙，也非常感谢主家，配合的也非常的默契。他说你给我多少钱都无所谓，主要是有个安全保障。外机机脚螺丝全部生锈，没办法拆。最后这一颗螺丝我们就回到房间里面拆，能不在外面做事就不在外面做事，非常的危险。这一拉过来就好了，很简单的。放到单位去。这样。肉的剂量就算好的了。这台空调拆下来了，就拿到外面去了。老铁们看一下，人家原来的空调的刮板，直接用17的拉爆螺丝打的下面的话又钉了洋钉。我们现在的话有谁用这么大螺丝？多结实啊！老铁们能不能看到前面有一条小小的排水管？它是一台柜机，老是漏水。我们这一棵草的话长了几十年了，大拇指指个地方呢有个小洞洞，水管从这里长过去的。我们现在把它搞掉了，空调拆了，是漏水的问题也解决了。一举两得，长了几十年了，这个草也是非常的顽强。这台空调呢是一个海尔小庄园的25正一批的，看起来很小，但是呢很重。这是内机藤管，就这样的话当蓝铁卖，也不知道能不能卖个200块套一个人工钱。说个实在话，高空作业难度也非常大，真不容易。也不知道你们那里的话，就是当蓝铁卖的话能卖什么价？如果这台空调的话卖不到200块钱的话，我就亏本了，连人工钱都掏不住。其实这台机子的话可以用，但是呢现在没人用了。现在的话生活水平各方面都提高了，要求都高了。工具放上去累死了。出发走人。老王，海尔正一批的藤管什么都有一整套。老板呢？你看一下，就是这台空调，你看能给多少钱？我跟你说，你这个空调是老牌子的可以给你500块钱，那老款的就给你500块了。这个是25的机，25正一批的。对呀，25的给你500块了。还能不能多一点？这个价钱，因为我一步到位，你再给我搞价钱，我也不会给你的，因为你低的话，我也不会给你，它值多少就给你多少，因为我是买这个东西不胡来的。啥也不说了，装车。藤管，内机。我跟你说，以后收到大的，我会给你价钱会给你高的，还要加价。至少以后大机的话，就价格更高，还要加钱。对，这个是小的。好。500块，你点一下。我看一下。你要看一下钱呢，不要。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。我的钱没有加钱的。对。那谢谢啊，我要去忙了。好。好。本想着这台空调能卖200块，结果还卖了个500块，最终给主家80块钱，还赚了420块钱，还可以。